怎么了？我老公出轨了。啊？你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我昨天跟他一起出去吃饭，回来的时候我开的车，结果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一直踩油门的车就是不动，而且轰得嗡嗡嗡嗡，就是一步都不动。结果他脱口而出一个女人的名字，啊？而且还是个日本女人。不会吧？什么名字啊？松下手刹。哎呦我的妈！QR code， 扫一下是田鸡的联络资讯，它是只会卖工具而不会使用的田鸡。